好，我们可以开始今天下午的那我们开始以前，我们来祷告。下一天父，我们来到你面前，我们孩子心里面实在很感恩。今天早上想到能够跟一些已经认识的弟兄姐妹再一次见面，而且有机会认识新的姐妹弟兄，我们献上感恩，在主里面是一家人。我们实在为这个教会献上感谢，因为看到这个教会许多爱你的弟兄姐妹，而且真的那个爱也向着来到这里新朋友这样子的表达出来。你继续使用这个教会成为许多人的祝福，也祝福我们今天下午一起的学习。求圣灵在我们的当中向我们每个人说话。谢谢你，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圣名，阿门。我心里面我今天早上要来的时候，我真的很开心，因为想到又可以见到1年没有见到的弟兄姐妹这个教会我是里面有一个很特别的感情，因为我第一次来的时候，我记得那一次就是我跟邱牧师一起来，那我到楼下的时候，有一个年长的姐妹，她不知道我是邱师母，她就跟我打招呼。我那时候也不知道她不知道我以为她知道我是邱牧师的夫人。那她跟我微笑，那跟我打招呼我就觉得很亲切。但是那个亲切，那个体会更深刻。到后来，就是因为在吃饭的时候，那他跟邱牧师谈的时候，他看到我的时候，一看那个表情我就知道他不知道我是邱师母。可是就给我一个很深的体会说，就是那个爱的流露，像一个初次到教会他不认识的人，所以我为这个教会感恩。而且这是我们今天要讲到我们彼此互助。彼此互助就是一个在家里面怎么样彼此来帮助，在爱的当中来成长。那怎么样？我走过来，其实可以吗？那个还是好，如果这样。那今天呢，我们讲说，因为当初呢，就是请我来讲的话，是讲说小组长，或者一些帮助弟兄姐妹的，去帮助弟兄姐妹的时候，怎么样来，能够帮助的更好，那所以我们从2个角度来讲，因为这是我们帮助人的时候呢，我们其实这个人呢。也开始要认识一件事情，就是我们也是一个有需要的人，所以我这个题目定的是彼此互助。那彼此互助的话，我们往下看，所以会整个单元会讲2个方面。第一个方面，我们讲说我们是有需要的人，你们不需要特别记笔记因为我最后会把所有的 PDF 全部都给你们那讲2个方面，别人需要我们，所以这是一个蛮特别的出发点。我们谈我们要成为别人的帮助的时候，我们先要认识我们是一个有需要的人。因为你知道我们人的特色就是我们会不希望让人看到我们是有需要的人，我们希望别人看到我们的时候，我们这个人是很坚强，是很强壮，是可以打理一切的人。那所以呢，我们去帮助人的时候，如果我们没有经历到我们是有需要的人的时候，我们会有2种情况容易产生。第一个，我们不够谦卑，我们会站在一个比较高姿态的角度，我们来帮助人。
第二个呢，我们这个人不是一个透明的人，我们就不太容易呢来跟人平起平坐，同时来分享我们里面也走过的路，神在我们身上的恩典，不太容易分享出来。所以呢，当我们在今天的大纲就会从我们要帮助人的时候，我们先来学习怎么样呢认识到我们是有需要的人。那我们再进入，我们看到说神把我们放在一个家里面呢，别人需要我们。所以我们在进入看见自己、看见别人都是有需要的，我们要再一次来认识我们人到底是怎么样的正确的认识这个图可能有些人已经熟悉了那我们看我们这个人呢，我们圣经里面讲我们有一个里面的人在哥林多后书，还有在以弗所书第3章，保罗的祷告，求圣灵使我们心里面的力量刚强起来。其实心里面的力量原文是里面的人，所以我们的心呢，代表我们里面的人。这个心呢，它的功用呢，它会思想，它会爱，它会恨，它会记得，它会歌唱他会厌恶，这些各圣经里面讲。所以心，我们要保守我们的心胜过一切，因为一生的果效由心而出。那还有呢，不单是心，我们这个里面的人住在身体，所以我们身体，那我们这个人呢，是活在这个世界，这个我们整个环境从我们一出生，我们就在这个大的环境里面、小的环境、大的环境里面成长。不单如此呢，我们认识到，在我们这个人呢，生活在这个世界呢，在撒旦的诱惑下面，我们的心会跟撒旦会有 interaction。也会受撒旦的试探、撒旦的谎言。最重要的是，在我们整个神掌，我们看到神掌管一切。那我们的心呢？当我们认识神的时候呢，我们现在看我们的心会跟我们的身体互动，会跟我们的环境，会跟撒旦，还有跟神。当我们认识神的时候呢，我们开始我们的心可以跟我们的身体，比如说我现在，有人被医生诊断有一种病，那我的心会怎么样在这个当中呢，跟这个我身体的病痛来互动？我现在面临比如工作上什么样的环境，我的心会跟他互动。撒旦在我痛苦的时候丢的谎言，我会怎么互动？所以当我们认识神的时候，我们开始这些互动里面，慢慢会朝着一个正确的方向来互动。所以当我们抓住呢，当人的心呢，是整个我们生命所有活动的一个所谓 motor 那个原动力我们抓住的话，我们对自己需要帮助的时候，还有我们在帮助人的时候，最终我们会到心，我们求神能够介入我们的心，来帮助我们的心向着他。所以这是整个我们在要寻求帮助，还有我们帮助人，我们的中心是我们的心能够回到神的面前。所以在我们是有需要的人，我们会从几个角度来看。第一个是呢，当我们碰到困难的时候，我们的心呢，我们的心一向都是很忙碌的。当我们碰到困难的时候，
这个困难就跟我们的心相遇，在这个当中，我们的心会很多的对话，跟自己的对话，还有撒旦的谎言进来，还有跟神的对话。我们看到，我们会说这很痛苦，到底是怎么一回事？我们会说，会听到好像恶者对我们这样说：或许神不真正关心你，一个良善的父亲，难道不会保护他的儿女免受这些吗？这是一个非常在我们经历一些苦难当中，一个最常碰到的一个试探，一个谎言，且甚至包括是我们心里面这样的相信。但是神会对我们说，仰望被钉死里复活的耶稣，在困苦中，我爱不改变的证据就是耶稣。我们一直都要回到十字架，十字架是唯一足够的证据，确保神爱我，没有其他的证据，因为其他的证据可能被拿走，我们可能生活中的一些原来有的福气被拿走，但是呢，我们知道唯一不改变的证据就是耶稣。苦难会引发许多问题，你需要信靠我，我的爱比你所知道的还复杂。我们一般想神的爱跟苦难，我们常常是画一个连线，就是神如果爱我，就不太让我经历苦难。神如果经历苦难，意味着神并不挂虑我，并不爱我，所以我们常常会画这样的等号，也就因为这样子会给恶者留地步。那神呢，再一次他会提醒我们，他不改变的证据就是耶稣。我们要再回到十字架界定神爱我们。所以在这样的当中呢，我们要学习，就是耶稣他在面对苦难的时候，他是怎么样的跟神来对话。从诗篇22篇呢，我们看到耶稣怎么样向神倾心吐意，他好像代表我们所有的人类向神发出一个问话，但是这个问话是在一个信心中的一个问话，好像是一个孩子在那个时候跟父母知道父母爱他，可是在经历痛苦的时候跟父母的一个问话，就是神啊神啊，你为什么离弃我？那在诗篇22篇我们继续往下看的话，可以看到在这样的问话的当中呢，耶稣怎么样以色列是以你是以以色列的赞美为宝座。你继续往下看，耶稣的跟神的倾心吐意是怎么样？但是我们最熟悉的就是他在十字架上向神所发出的一个问号，代表我们每个人向神所发的一个疑问，但是在是信心中所发出的疑问。所以呢，耶稣他的诗篇呢，是从圣经里面看到最清楚是诗篇22篇。那我们呢，我们在许多的困境中呢，我们也会希望神在我们的生命中呢，会有很多的诗篇。我们怎么样会有诗篇？就是圣经中的诗篇开始更多的成为我们在苦难中向神表达我们内心的诗篇。所以我们学习向神倾心吐意，在圣经里面诗篇里面是一个最好的范本，成为我们的诗篇。在诗篇当中呢，我们回顾神的应许和神的信实，在诗篇最终指向耶稣基督，我们在耶稣基督里面找到真正的安慰及真正的安息。而且当我们有这样的经历的时候，我们可以告诉别人，他们也可以在基督里找到安慰与安息。我们同时呢，在我们的诗篇里面呢，我们跌倒的时候，我们向神寻求帮助。所以在这里面呢，我们看到说，当在困境的时候呢，我们的心会非常的忙碌呢。耶稣给我们一个图画，怎么样
透过诗篇呢，把他的心向神敞开。我们呢，一样的，透过圣经里面很多的诗篇，我们向神敞开，让更多圣经里面的诗篇成为我们心里面的诗篇。第二个部分，我们是有需要的人，因为我们是有罪的人，我们需要处理罪。我们常常觉得在苦难中呢，苦难是最沉重的，但是其实呢，在圣经里面我们看到呢，罪其实是所有我们能够感受到的重量中，罪是最沉重的，而能够从罪中得到赦免的是最大的释放。能够得到释放的途径是悔改。你看大卫哈，你们不需要翻，我就念哈。大卫他在受到罪的惩治的时候呢，他在诗篇32篇他这样讲，他说：我闭口不认罪的时候，因终日哀哼而骨头枯干。黑夜白日，你的手在我身上沉重，我的精液耗尽，如同夏天的干旱。你如果想象现在我们看新闻哈，这个加州哈，它的干旱哈，然后大火哈，我们大概可以体会一点哈，就是当我们的力气没有的时候，好像夏天那个干旱哈，就是完全枯干。而且当我们如果骨头枯干，我们身体骨头常常疼痛的时候，我们就可以体会到，在这个大卫他所经历的，就是当他闭口不认罪的时候，他整个人都经历到极大的痛苦。所以他讲到说，得赦免其过，遮盖其罪的人，这人是有福的。耶和华不算为有罪的人，这人是有福。何等的有福！我们可以因着认罪呢，被神赦免，这是一个何等大的福气。所以说，当罪呢，我们在思想苦难的时候，我们同时来想，苦难带给我们的感觉，一般来讲是最痛苦的，但是呢，罪呢却是更严肃、更沉重的一个议题。所以当我们能够看到罪在我们身上是这么沉重，它要带来祝福，就像我们刚刚在诗篇32篇看到大卫他认罪的时候呢，他看到他的罪得赦免，所以这个就驱使我们到耶稣面前。你有没有发现，当我们不认识我们的罪是这样沉重，或者我们觉得这个耶稣就这样赦免我们的罪吗？这个有点太好了吧？当我们这样子想的时候呢，其实耶稣对我们的生命呢，他好像是站在一个边缘的地位，因为我们没有觉得我们的罪是这么样的沉重，或者我们觉得说他不可能这么好，怎么可能就这样子的白白的赦免我们的罪？我必须要做一些事情让他来赦免。我们如果是这样子的话，耶稣是站在一个边缘的地位，我们不会常常觉得我们需要到到耶稣的面前。第二，当我们看到罪的沉重，我们带来谦卑，所以我们帮助人的时候，我们也会有一个谦卑的身量。但同时呢，我们看到罪的沉重的时候，我们开始转向神，我们呼求神的帮助。这个是我们基督徒灵命、我们能力、我们信心、我们把握的开始。我们开始把握我们的能力，都不再是依靠自己，我们开始依靠神。在我们帮助人的时候呢，同样的，我们就是要帮助人，不是建立他对自己的信心，不是帮助他提高他自己对自己有一个好的想法。我们要看他能够从神的角度来认识他自己，来呼求神，来渴望神。所以呢，整个呢来帮助他看到他一生当中他需要神。所以当我们看到罪的沉重呢，其实是真的带来祝福。在这样的当中，我们放下沉重的罪，我们就是看到这个罪呢，不是仅仅一个对不起。我们常常跟人说我对不起你 much more than that， 因为罪呢是
得罪神，因为罪的本身呢，是在讲我们这个人的心到底要什么？我们这个人心所要的呢，是不是取代了神在我心中应该有的地位？所以呢，当一个人认识自己罪的严肃的时候，他必须认识到这个我的罪是真正他最终是得罪神。所以在这样的当中，我们学习认罪悔改。所以在这样的当中，我们寻求帮助。我们看到我们需要是有需要的人，我们从刚刚讲，我们在苦难中，我们的心是非常的忙碌的，一直在说话。第二个，我们看到呢，在苦难中呢，我们这个人常常罪会出来，不单没有苦难，我们平常的时候，我们会有大大的小小的罪，我们需要认罪悔改，而且呢，我们需要向神求帮助，我们需要祷告。祷告是一件容易的事吗？不一定，不一定。一个自给自足，认为自己可以打理一切的，他不一定，他可能是不太需要祷告，他觉得他不太需要祷告，他可以就自己都能够把事情打理好，他可以都办好事情。但是当一个人认识说，我原来我的依靠、我的能力、我的智慧都要从神来的时候，开始我们就要学习祷告，因为我们发现我们不敢依靠自己，所以我们祷告也在代表的意义是说，神，我们谦卑在你的面前。而且呢，不单如此，我们要知道说，神是我们的朋友。我们有些人怕祷告的时候，因为我记得从前有一个姐妹，她说她怕读圣经哈，因为她会觉得一读圣经就觉得神在骂她。所以当我们如果觉得神是 always 是一个 house inspector， 像我们买卖房子的时候，我们要 closing 之前，神都是永远一直在检视我们有没有犯错的时候，我们不太容易祷告的。我们必须认识说，第一个，我这个人需要神，所以在神的面前谦卑。但是呢，我们同时要认识神是我们的朋友，我们才敢坦然无惧到他的面前。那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开始学习用圣经中的祷告来祷告，困难中来求帮助。我们今天用诗篇130篇来看，我们在困难中求帮助的时候呢，它这里面我们在困难中求帮助，必须要认识到，原来我们的神是侧耳倾听我们的神。我们有时候我们的祷告不是像空气讲话，我们尤其在我们深渊、在痛苦中、困难中的时候，我们有些平常没有操练祷告的，有时候在那个时候要祷告的时候，突然间会有一个感觉，好像上帝你到底在不在听啊？你有没有在这里？我们心里面这个诗人，他从深处极深的痛苦里面的时候，他知道神是一个侧耳倾听我们祷告的神。神不单把他的话给我们，他也把他的耳朵给我们，我们要常常记得，他也把他的耳朵给我们。所以当诗人这样子在困难中求帮助的时候，我们再往下看，神的帮助不一定是我们期盼的，这个非常重要，但是我们有把握，神一定会帮助我们，但是不一定是我们所期盼的。而且呢，我们心里面开始要有一个学习，神他既是爱我们，他给我们的帮助一定不限制、受限于我们的祷告，一定超越我们的祷告。所以我们这个一定要心里有这样的认识。那以圣经中的祷告的时候，你会发现这个诗人呢很有意思，他马上第3节、第4节就转向认罪的一个祷告。所以他说，主耶和华，你若究察罪孽，谁能站得住呢？但在你有
赦免之恩，要叫人敬畏你。所以这个诗人他有一个认识，就是当他祷告求神来拯救他、帮助他的时候呢，他认识到，如果他心里面有罪了，会拦阻神的拯救，会拦阻神的帮助。所以他在这里面，他意识到他的罪的时候，可是他意识到自己罪的时候呢，同时他认识神的赦免之恩。我们一个要帮助人，或者我们自己要认罪悔改的时候，我们要记得一件事情，就是在神那里有赦免之恩。如果我们自己或者我们帮助人，没有让人看到神是在那里有赦免之恩的时候呢，一个人可能他所领受的就是一个罪疚，而不是一个真正心里面好像要真正的里面说好像被吸引到神的面前，说神，因为你有赦免之恩，我来到你的面前来认罪悔改。所以 Sinclair Ferguson 在他的磐石之上里面他讲到一个人的认罪悔改，包括认识神的赦免之恩。所以同时要认识神的怜悯跟赦免。那我们圣经中的祷告，来看以弗所书1章17节在我们在经历困难的时候呢，我们不单求帮助，我们求帮助的时候，意识到我们的罪可能拦阻神的帮助、神的拯救，所以我们认罪，我们认识神的赦免之恩。下一步我们要来更认识神，这位神是怎么样的神？因为能够帮助我们走过困难的，真正走过困难的是我们对神的正确的认识。所以当保罗他这样的祷告，求我们主耶稣基督的神，荣耀的父，将那赐人智慧和启示的灵赏给你们，使你们真知道他。所以我们来看诗篇46篇1和7节，这个诗人他在山虽摇动，地虽震动，山虽摇动到海心的时候呢，他对神有这样的认识，帮助他走过那个大浪，那个风暴。所以他对神认识，神是他的避难所。神是我们的避难所，是我们的力量，是我们在患难中随时的帮助。万军之耶和华与我们同在，雅各的神是我们的避难所。你知道我们对神的认识有一个正确的认识，为什么那么重要？因为我们尤其我们平常这个对神的认识呢，好像如果认识不正确的时候，我们还可以天天过日子。但是当我们碰到困难的时候呢，我们这个心中的这位神如果这个是一个不正确的认识常常会是什么样的认识？是一个圣经中的十字架，加上呢撒旦的谎言，加上呢我们可能从小跟父母成长这个彼此这样的关系中，我们对神的一些想法，再加上呢我们曾经经历很多可能生活中的困境呢，我们对神的有一些想法，这些可能都混合成为我们对神是这样的一位神，这样的一位混合体可能我们平常没有患难的时候还可以走，但是真正到患难的时候，它不够它的强度能支撑我们走过患难。所以呢，为什么在我们患难的时候呢，我们需要来认识神，更准确的认识神？我们在帮助人的时候，也帮助他更准确的认识神。所以诗人最大的安慰呢，根植于他记得神是谁。我们知道整个圣经是指向耶稣基督，所以呢，神的应许信实的总结
是在基督。所以当我们回到最后，我们能不能真正的确信说神这位神他是爱我们，我们最后要回到十字架，因为所有神的应许、神的信实、神的爱、神的同在，最后都是在基督里向我们表达是实在的。所以苦难中问的是一个关系的问题，到底神爱不爱我，是一个爱的关系。好，那我们就要再从祷告神开我们的眼，让我们认识神，是真正的认识这位神是怎么样的一位神。好，所以我们操练祷告，我们向神求帮助，我们操练祷告，生命中的每一个诫命都可以成为祷告。还有经文带领我们的祷告，要从看得见的环境到看不见的属灵层面。我们对自己的祷告，我们对别人的祷告，我们帮助别人祷告，都要从看得见的环境到看不见的属灵层面。好，除非我们有这样子的，否则呢，有人就会说没有用，我祷告神没有用，因为他要的是外面环境的改变，但是神不一定让他的外面环境改变。所以当我们要帮助人的时候，我们自己要祷告，我们碰到状况的时候，我们祷告的时候，我们不要只是停留在环境的祷告，我们自己呢要开始求神，让我们经历到认识到他是怎么样的神，更认识他的爱，我们生命有什么需要被神改变的，这些都是我们更进一步的祷告。所以呢，这个操练我们属灵上受有需要，这个是一个基本操。这个基本操也会表达在我们向人求帮助，我们会有重担，好，我们会每一个人都有重担。所以在加拉太书里面，他说要重担，要彼此担当，但是每个人要担自己的担。那个英文好，那个原文用不同的字，一个是 burden， 一个是 load。我们有每个人生活上会有重担，会有向人求帮助的时候。我记得有一次在我从前的教会里面去参加小组的聚会，到不同的小组，那就知道说有一个小组长，他们其实家里面有很多的困难，但是因为他们有一个错误的认知，就是说我既然是做了小组长，我就要表现的都很好，所以他们就变成他们自己的挣扎是 struggle， 他们自己不跟人分享，可是其实弟兄姐妹他们知道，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对一个圣经的一个理解是一个错误的认知。好，我们神说我们是有需要的人，我们是彼此担当重担。好，所以如果没有这个学习呢，我们前面讲我们容易骄傲，而且不单容易骄傲，我们很容易在帮助人的时候只给答案，而不是跟他一同的走，这是不一样的。好，你只给有一个姐妹她碰到一个难处，她那时候在思想要找什么样的人寻求帮助。她后来想说，她认识教会里面一个对神的话是非常精炼老练的所以她就决定去找他。就在这样子谈话的当中呢，她突然间体会到这个人给他的帮助呢，就是一些指示、一些答案，好像是没有一个 relationship。所以呢，他后来呢，他就去找他一个非常好的朋友，一个成熟的基督徒。这个姐妹呢，成为他的帮助，带他走过。所以帮助呢，我们不要小看我们神使用我们这些普通人，神不是只是神一样会使用接受特别专业训练的，但是
神把这样的一个托付呢，在教会里面呢，来彼此建造呢，给我们每一个人。所以我们不要小看我们每个人在神手中是一个很重要的工具，好，很重要。或许我不用工具，这用器皿是一个比较好的词，好。所以当我们其实，在彼此互助当中，最重要就是我刚刚前面讲爱，对不对？当有爱的时候呢，情况都不一样了，人家就会愿意来寻求你的帮助。我会愿意找一个不爱你的人、不喜欢你的人来。我们大概不太容易去找一个我不是他不，我知道他已经不太喜欢我，还找他来帮助我们，大概不太容易去找这样的人哈。所以所以向人求帮助，我们看到使徒保罗请人代祷，我们看到他可以不在意他的名声，好，他可以为着他的需要，他请他们代祷。如何做呢？首先，我们刚刚讲到，就是我们所现在面临的重担，但是呢，我们不停在那里。其次呢，为请人祷告看不见的属灵事实，比如说，在美国的情况哈，尤其是美国的家庭，这个圣诞节常常是一个很大的一个 burden。好，就是有时候会有很多家庭家人聚在一起，就很多的预备，又 shopping 又买礼物，各方面的，所以一般来讲是一个就是一个可以说是一个 burden。那如果说今天有一个这样的情况，那我们请弟兄姐妹代祷，说会有很多亲人来到我们家中，好，请你为我祷告哈。那我们祷告呢，就从外面的，从 burden 可能要很多的预备，哈，到我们里面，我们这个人能不能在里面来爱这些亲人，来心里面有平安，来依靠神，这个就是看不见的属灵的事实，所以可以从重担进到我们里面心里面的光景。所以当帮助来临的时候呢，我们立碑纪念哈。那我现在就讲快一点，我们就这个经文可以看，就是我们可以跟我们的朋友说的时候呢，就是来纪念神透过他来在我们生命中所做的事情。我们可以向神向人表达谢谢，我们向人诉说，包括我们向其他的人诉说神在我们身上的作为。所以总结就是，当我们请人代祷，我们告诉他们神在我们身上所做的事，这是非常重要。有时候我们为人祷告之后哈，有时候蛮久之后，有一次我听到有一个姐妹说，就是她带了一个福音朋友到教会那一天呢，她那个福音朋友就是怀孕哈，那所以我就在那里就很简单的为这个为祷告。之后我也不知道，就是简单的就为这个整个小 baby 啊，为他祝福祷告。后来大概1个多月之后，这个姐妹就跟我讲说，这个福音朋友呢，他其实来的时候，他是有流产的迹象，祷告以后就好了。我听了，我里面就觉得哇，感谢神哈。所以当他跟我分享的时候呢，就让我一起来经历神奇妙的作为。所以当我们请人代祷的时候，我们记得告诉他们神所做的事。今天我讲的材料呢，大部分呢基本上是从 Ed Welch 出来的，他最新出的这本书哈，Side by Side 基本上都从这里面出来。所以如果你们有心的话哈，其实非常容易读的一本书。那目前的网评非常的好，我自己看觉得它是就是一个 lay person 的，给lay person 的一个非常实用的。它里面我没有办法像它里面有很多的例句，它里面有很多在什么样的情况可以怎么样说话的一些例句，所以可以
对我们一般的平信徒非常好的一本书。那我先就停到这里哈。那下面就是我们是有需要的是练习哈。我觉得今天的时间我们整个往后哈，那今天的人我不知道你们是觉得要在这里做练习呢，还是我们就一气呵成的往下走过。今天的是最后一堂是最 heavy， 好，那前面的2堂呢都是比较 light， 所以你们是觉得说你们要不要需要来做这样的练习？我让你们做决定，好不好？要，我先暂停在这里，这是第1讲。